而在夏天的饮食卫生真的要提醒您特别留意。台湾户外路跑协会安排到宜兰举行自强活动，一行80个人昨天晚间6点在旅馆用餐住宿过夜，其中有20位团员疑似因为食物中毒，今天凌晨3点陆续出现了呕吐、腹泻等症状。不过他们今天还是按照原定行程继续前往太平山，最后发现有越来越多的团员出现了身体不适的情况，最后安排下山紧急送医急救。台湾户外路跑协会到宜兰进行自强活动，部分团员10号晚间在宜兰香格里拉农场吃完晚餐后，陆续出现上吐下泻、发烧等食物中毒现象。消防人员获报后前往救援，将病患分别送往罗东圣母医院与博爱医院急救。计程车挂急诊下来，然后是隔天早上就陆陆续续，我们上到太平山以后，陆陆续续就越来越多团员不舒服这样。那我们就紧急下山，就都是上吐下泻，还有发烧。其中2名女性游客状况较为严重，身体瘫软，必须靠轮椅担架才有办法进入医院。经过治疗后，上吐下泻状况获得舒缓，已经陆续出院。因为我们知道也是接获通知才知道客人有这样子吃的食物，然后有发生不舒服的一个情形。那我想这个问题我们会由卫生单位会协助帮忙来做一个厘清，做一个调查。宜兰县卫生局接获消息后，已经到医院及农场进行采样，厘清中毒原因。农场业者也赶往医院探视游客，并表示会承担所有医疗费用，并配合卫生局调查。联合报简荣辉宜兰报道。